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看我们每周都会为大家及时更新的365折扣好介绍，我是元帅。大家想知道这个星期都有哪些商店和商品正在打折吗？赶快跟我一起来看一下吧。 Apple Store 又开分店了，多伦多本来就有多间的 Apple Store， 比如在 Eaton Center 和 Fairview Mall，但是在27日开始，位于华人居住的万锦市又有新分店开幕，就在 Highway 7加 McCoven 的 Macville Shopping Center 内。住在万锦市的 Apple 迷们，下次就不用大老远跑这么远去看 Apple Store 了。Sport Check 本周优惠。Sport Check 本周7月24日到8月5日最新优惠新鲜出炉，男女小孩泳衣服装和男女装短裤夏天禁卖，节省高达50%，还有买任何 hockey 器材都可以一次减轻20元哦。详情请点击以下网址。 Starbucks 将出售希腊乳酪。 Starbucks 将会与法国的食品及饮品公司合作出售希腊乳酪巴菲，由2014年春季起，与美国的 Starbucks 将会有售，逐步取代现时店内所售卖的乳酪杯。此产品呢，将会更逐步与美国市场以外的地区有售，相信加拿大 Starbucks 很快就会出售了。那么，让我们拭目以待吧。23元当趟坐车神，你有想过会在多伦多也可以坐车神吗？当然不是叫你在马路上风驰电掣。现在玩 Go Kart 不就可以了吗？当趟现在户外也有赛车场了，就在 Cherry Street 的大统华附近，而且你只需要用23块钱就可以买到40分钟的代金券，原价可是需要52块钱的哦。那么这样算起来可是4折的优惠。现在你动心了吗？如果想购买的话，就点击以下的网址吧。多伦多国际电影节最新消息，两大项目参展名单。刚刚收到了多伦多国际电影节的最新消息， TIFF 公布了其中两大项目 Galas and Special Presentation 的参展名单。点击以下网址，您就可以了解到更多其中和华裔有关的节目。暂时我们看到的呢，就只有基诺里维奇的 Man Love Tai Chi。 卖龙虾杀到多伦多，有网有爆料， McDonald's 的龙虾包已经杀到了多伦多了，而且已经确定会有销售的包括 Ottawa 和 GTA 大部分地区。龙虾包每个税前仅售6.8元，现在已经开卖了，赶快到市中心去试一试吧。